金哥哥，是不是今天柔儿想做什么，你都会陪着柔儿？哎，两位客官，里边请。这家店，本姑娘今天通通包了。你们都给我出去！啊！哎，姑娘，您这是干嘛呀？蓉儿，你这是做什么呀？靖哥哥，你刚不是答应我，无论我今天想做什么，你都会陪着蓉儿吗？蓉儿，你到底要做什么？我只是想最后做一顿饭给靖哥哥，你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就做好。蓉儿，你给我做这么多菜干嘛？靖哥哥，以后我不在你身边了，就再也没有办法给你做这么多好吃的了，所以我就想着今天多做一点给你吃。这一道叫张家口叫花鸡，来，快吃，靖哥哥。时候，我们第一次相遇。那时候，我还是一个被人追打的小乞丐，你一点都不嫌弃我，对我像兄弟一样好。那时候我就在想，天底下怎么会有这么傻的人啊？慢慢的，我才明白，那不是傻，是善良。金哥哥，你快吃啊！你别说了，这第二道叫什么你知道吗，金哥哥？这道叫降龙十八掌。我们偶遇了七公，在蓉儿的软磨硬泡下，七公终于答应把降龙十八掌交给你。那段时间里，蓉儿天天做菜给七公吃，七公天天教你武功。现在回想起来，那真是一段又自在又逍遥的日子。蓉儿，别说了。金哥哥，你让我说完。这一道叫明霞岛，在岛上，我们遇到了很多危难。可是你知道吗？最让我难忘记的，就是我们在海边，我帮你梳发挽髻，海风轻轻地吹过来，就在那一瞬间，我就想，如果我们能永远在那个岛上，就这么过一辈子，倒也挺好的。别说了，靖哥哥，我还没说完呢，你让我说完。这一道叫黑风双煞，这一道叫轩辕台。靖哥哥，你一定要多吃一点，这每一道菜里面都是我们的一段回忆。你要是不多吃点的话，以后你想吃就再也吃不到了。对不起，你对我那么好，我却还辜负你。金哥哥，我不怪你，我只恨，我恨我自己，不知道该怎么跟你分别。从小，我爹就教了我诗词歌赋，还有奇门遁甲，但他从没有教过我该怎么跟相爱的人分别。蓉儿，让你受了那么多的苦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想让你受的这些痛苦都由我一个人承担。
靖哥哥，就算你痛苦，你以为我会快乐吗？从前，我爹爹教我念了很多次，都是什么愁了、恨了，我以为他那是思念我娘。直到这些日子，我才弄明白，在这个世上，欢喜快活都是短暂的。 愁苦烦恼，才是一辈子的事情。